大家好，我是曹峰，来修一个投影仪，故障是不通电，接上电源没有任何反应啊，指示灯不亮，按电源键也无法开机。拆开检查了下，是电源出问题了，电源板这边的元件有一片都烧掉了，上面有一排的电阻全部烧毁，这些是电流采样电阻，这个电阻烧了一般都是大故障，电源芯片也会烧掉。开关管肯定也击穿了，一般都是开关管击穿，烧电流采样电阻，然后再烧驱动电路以及电源芯片。电源芯片使用的型号是 CR6842，电流采样电阻还能够隐约看到型号，是5个 1.2 欧的电阻并联的。一般电源的功率都会大于负载，所以这里稍微把电流采样电阻增大了一点，留一点余量。电流采样电阻到电源芯片电流检测端中间的电阻也烧掉了，原来的型号是510欧的。在更换开关管的时候，发现了一个问题，这个开关管正常应该是有螺丝固定在散热片上的，但是发现这边的螺丝不见了。这个机器是之前被拆过的，也不知道是之前拆开的时候把这个螺丝拆掉了还是怎么的。如果散热不良的话，也会导致这个开关管损坏。更换了新的开关管之后，把螺丝也给它装上了。又检查了开关管的驱动电路，发现中间连接的驱动电阻也损坏了，有一个电阻是好的，但是保险起见2个都更换掉。这个电源芯片就不用检测了，基本上是坏了。更换了新的芯片，接下来我们需要查一下是什么原因导致的烧开关管。先测一下这个反馈光偶，看有没有问题。电源芯片损坏的时候是有可能烧这个光偶的，我们直接用这个专用的检测工具接上去，2个红色灯闪，就说明这个光偶是好的。再来测一下这个主滤波电容，这个是400伏120微法的，用电桥摘录检测看一下，容量104微法。误差20%以内正常，低值0.03没有问题，那就不是这个电容引起的烧开关管故障了。接着测一下芯片供电滤波电容，这个电容是50伏22微法的，如果性能不良的话，会导致开关管驱动不良，使开关管处于放大状态就容易损坏。测量容量22.5微法，低值0.06没有问题。对尖峰吸收电路进行了检测，也没有发现故障。又用电桥测了一下开关变压器。检测 Q 值是正常的，说明变压器是好的。测量整流二极管也没有问题，接上电源试一下，没有出现短路。测一下输出电压，看正不正常。这一组28、29伏是 LED 灯的供电，这一组12伏是主板的供电，电压也正常了。但是接上电源，发现还是有问题。电源指示灯亮了，但是按电源键好像不能开机，这个投影灯不亮。看主板电源按钮这边指示灯是亮的，说明主板是有电的，也有可能是 LED 灯没有点亮。用望远表测量 LED 灯的供电，发现是有电压的。LED 灯的供电是需要主板开机才会有的，说明主板现在是已经处于工作状态了。用点灯器专门对 LED 灯进行测试，发现可以点亮。最后经过确认，原来是这个插头正负极的线被接反了。那之前这个开关管螺丝没有装，应该也是被拆掉了。把 LED 灯的极性调换回去之后，接下来我们开机试一下。现在就点亮了，装机测试可以正常显示图像了，这个投影仪就修好了。